全球热点地区持续升温，世界政治秩序加速重构。持续了近一年的俄乌冲突，今年或进入谈判或冲突并存的阶段。美欧不断提升对乌克兰的援助等级，越来越多的武器装备送往乌克兰。俄罗斯似乎陷入了战争泥潭，与西方之间发生冲突的风险不断升高。去年底，塞尔维亚和科索沃的冲突一触即发，巴尔干火药桶差点再次被点燃，伊核协议谈判陷入休眠。拜登称伊核协议已死，伊朗铀浓缩能力得到大幅提升，离制造出核弹只有一步之遥。以色列有史以来最右政府上台，明确放弃了国际公认的两国方案，巴以矛盾恐将进一步激化。印度扬言要夺取巴控克什米尔地区，巴基斯坦军方称随时准备战斗，新一轮印巴冲突或再次爆发。百年变局持续演进，非西方国家这一前所未有的迹象呈现出群体性崛起的独立自主势头，拉美大国集体左转，阿拉伯世界出现十年来最为明显的和解态势，人口大国印度施展平衡术，寻求大国梦。俄乌冲突会否在2023年结束？大规模的战役这种结束呢，还是有希望的。停火是可能实现的，但是和平难以预期。在战场上拿不到的，你在谈判桌上也一样拿不到。这种大优势的这种对比情况下，我认为俄罗斯必败无疑。俄罗斯作为一个陆上的这个强国，他要在走廊地带打败仗的话，这将是不可想象的。俄罗斯无论是在战场上取得多大的成绩，但是俄罗斯在政治、经济、外交上都已经满盘皆输了。一回戏的 MK 兔年展望，国际风云变幻，世界将走向何方？一壶一席谈，有话大家谈。开空调，除甲醛。欢迎收看格力除甲醛空调为您独家冠名的一壶一席谈。过去的虎年，您会用哪一个字或哪个词语来形容呢？我们来看看英国的柯林斯英语词典用的是长久危机，日本汉字能力检定协会用一个字就是战字，而德国的语言学会选的是四个字时代转折。如果你问我，我会用这个字来形容的就是我现在头上的动作，没错，摇。因为我看了过去这一年虎年整个国际新闻，让我看的是摇头不断。我们都说往者已矣，来者可追，接下来的兔年别再这么摇了，别再这么晃了，有没有看到新的希望？我首先屏幕要出给在北京摄影棚的四位嘉宾。一开始，宏源，如果用一个字来形容你展望兔年国际局势，哪一个字？宏源，请说。西方是动，东方是福。王轩，请说。我想的应该是变，变化，但是整体上是向好的这一面去变化。宏殿兄，你选哪个字？我选的字都被选掉了，那我就说，我希望啊，提出一个希望，就是治啊，治理的治。好，治理的治。万哲，我认为尽管有希望，但我认为2023年恐怕还是以乱字为主。没有一点乐观的希望吗？其实我们中国人经常讲大乱之后才有大治，那我们现在在百年大变局这样一个形势下，虽然世纪疫情正在离我们远去，但是在2022这样一个乱局的基础上，2023年可能也仍然是在一个修复和革新的过程当中，这个过程呢，对我们来说仍然是纷乱的、复杂的，所以我认为今年还是要用一个乱字来形容，在这个乱字当中我们要找治，这样的话呢，我们才能够找到新希望。我就套用这个乱中找这个乱字，回到去年造成全球最乱的俄乌冲突，我最关心的就是俄乌冲突在2023年能结束吗？宏源，乌克兰战争是不能够结束的，因为它是整个苏联帝国解体的一个尾声，而且呢，它是东西方之间的较量，而且它现在的规模已经是欧洲战争了。只有在双方，也就是东西方之间的他们的力量在耗尽的时候，那么它才能够走向真正的尾声。我想今年的这个大规模的冲突、大规模的战役这种结束呢，还是有希望的。但是呢，长期的形成这种堑壕对峙、阵地对峙，或者是拉锯这样的一个局面呢，可能在乌东地区或者在俄罗斯新拓展的这个领土周边呢，还是会延续下去。但是像之前我们看到的那种大规模的会战，可能不会出现了。场外有两位嘉宾加入我们 PK 的行列，您在画面上看到上海现场连线的是复旦大学国际问题研究院的副院长、俄罗斯中亚研究中心主任冯玉军教授，另外在英国伦敦现场和我们连线的是英国皇家史学会院士
伦敦政治经济学院的郑教授邓刚。两位怎么看待在新的一年俄乌冲突？您的大预判是什么？我个人预判2023年俄乌战争还将进一步的持续。那么直到目前为止，我们看不出俄罗斯和乌克兰双方能够坐下来谈判，通过政治手段来解决这一战争的这个迹象。俄罗斯没有这种政治意愿，乌克兰也要收复全部的备战的领土。那么但是与此同时，无论2023年俄乌战争是不是最终的结束，但是它的最终的结局其实在这场战争刚刚爆发的时候就已经是证明了的，就已经是确定了的。那就是俄罗斯无论是在战场上取得多大的成绩，但是俄罗斯在政治经济外交上都已经满盘皆输了。我基本同意复旦教授同僚的观点。俄乌战争呢，实际上是从2014年开始，在兼并克里米亚半岛的那个时刻已经开始了。那么现在呢，俄乌战争的真正的焦灼点呢，是北欧一方已经把乌克兰打成一场代理战争。在这场代理战争中，那个乌克兰是必须胜利的，否则的话无法对北约和欧盟交代。所以呢，我估计哈，2023年年底这场战争应该画上句号。因为从双方交战，双方的军力、双方的人口、双方的 GDP 的对比来说，乌克兰这一方绝对压倒优势。因为从军事上来看，俄罗斯已经没有海上的优势，没有空中优势，也没有他过去曾经有过的机械化部队的优势。那么从 GDP 的双方对比来说，是20:1或者19:1。所以这种大优势的这种对比情况下，我认为俄罗斯是必败无疑。宏源在摇头，有不同看法。我特别提醒一下，宏源呢是在去年，也就在这个时刻，俄乌战争还没正式开打前10天，就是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大胆的预言说10天之后极可能会有这样的动作。现在我就让宏源兔年大预测。确实东西方的这个之比它是20:1，兵力来说呢是3:1，但是炮火的这个比例却是1:3，也就是俄罗斯的炮火就是爆炸物是大于乌克兰这边的3倍。另外呢，它是一场标准的陆战，它是从东向西打的。我们知道在几百年之间呢，那么从西向东打的战争都失败了，那么从东向西打的战争它就没有失败过。另外从很重要的一点上，历史我们来看呢，1919年14国干涉的时候，那么它使用的这个兵力和它的力量对比也是20:1，那么到今天呢还是20:1，但是在1920年、2021年，那么当时的苏维埃俄国呢就给打回去了。所以从现在的这个陆战来说呢，俄罗斯作为一个陆上的这个强国，他要在走廊地带打败仗的话，这将是不可想象的。2023年这场冲突能不能停止？我想简单两句话。第一个呢，停火是可能实现的，但是和平难以预期。刚才宏源讲到的历史，但是我想说的是，既然是百年未有的大变局啊，有一些历史上的经验呢，可能在今天呢，不一定能够成立。而且对于这个现在的俄罗斯来说，他目前面临的处境和100年前的处境和当时的世界的状况，尤其是和世界政治的这个潮流啊，我觉得还是有很大的不一样。尤其是在陷入消耗以后啊，很难说啊，俄罗斯尽管他的这个资源禀赋啊，他的整体实力呢的确是占优，但是我们如果这个状况持续时间太长的话，我想有时候啊这种问题呢对大国来说反而是更加致命的。因为我们知道俄乌冲突呢只是一个表象，因为它后面反映出来的还是俄罗斯和西方，尤其是俄罗斯和美国之间啊根深蒂固的这样一种战略上的不信任。所以在这样的背景下呢，只要美俄之间的矛盾呢不能够得到一定的缓解，那俄乌冲突啊它一定会以其他的形式呢在双方之间呢继续存在下去。我想呢从这个经济上来补充一下对于这个论据的支持。因为咱们经常啊过去都是说，就是说你如果说在战场上拿不到的，你在谈判桌上也一样拿不到。那么从这里呢就可以看出说为什么他们还没有进行一个非常像样的谈判。
但另一方面呢，我也想说，在现代的战争当中，如果说你在经济上得不到的话，你在战场上也施行不下去。也就是说，实际上现在打仗可能都是要打一个金钱的战争。那么如果我们看2022年两国的这样的一个资金来源状况的话，就会看到一个非常有趣的状况。一方面我们都知道乌克兰背后是美国和北约，那么美国现在号称说对乌克兰的支持已经超过了200亿。那么12月30号呢，当时看到他这个国家的这个预算出来的时候，1.7万亿的预算里面呢，有450亿是要给乌克兰的。所以应该说乌克兰呢，在这个经济支持方面是有一定的底气的。那么当然包括这个人员培训啊、武器啊等等啊，对他的支持，这个是他打仗的底气。那么对于俄罗斯来说呢，实际上在前3个季度，它的名义 GDP 的增长是非常快的，而且因为它用了这个卢布结算令以后，去年美元加息嘛，使得全球就其他的货币实际上都比较弱，只有卢布非常坚挺。所以如果你看它的名义 GDP 的话，就会发现它去年的这个名义 GDP 的增速特别之快，在全球简直是领先的。这一点上实际上为俄罗斯的，没有，怎么会有这种可能呢？名义 GDP 也是衰退2.5%，我说了前3个季度，官方的说法，有前三个，它名义 GDP， 它的 GDP 衰退去年是2%。前三个季度到了第4个季度已经被第4个季度完全消耗掉了，到最后的全年俄罗斯已经在衰退啊。我觉得是这样的哈，就是说我说前3个季度的这个形势变化是对于它的第4个季度，就是说它自己的这个对于经济支撑战争的信心而言，但是我觉得到2023年就会发生一个非常大的变化，美国和欧洲现在都在一个衰退的边缘，因此全球对于能源的需求也会下降，也就是说全球大宗商品能源的价格可能还会进一步的下探，这一点对于俄罗斯来说经济支撑我觉得会进一步的要萎缩，这也会使得他目前在于2023年对于自己未来还能不能打下去，还能够持续多久，还愿不愿意坐下来产生一个转折性的变化。我觉得决定这场战争最终的结局的关键性的因素不是说俄罗斯和乌克兰双方的力量对比，而是战争的性质啊！我们都知道这场战争是违背联合国宪章的基本的原则，是违背自从苏联解体以后俄罗斯和乌克兰双方所缔结的所有的国家间条约的，也是违背为了换取乌克兰交出手里的战略核武器而所签署的布达佩斯的协定的。所以说中国有句古话，人心向背啊，得人心者得天下，他最终的失败是必然的事情。我们看到现在普京在他的新年讲话里边仍然在坚持要进一步的扩大俄罗斯军队的规模，在他目前的这种行动当中，我们没有看出俄罗斯试图要通过这种和平的手段来解决冲突的这种可能性。所以说这场战争可能还在2023年延续，但是它的结局对俄罗斯来讲，对乌克兰来讲，对整个的世界来讲都是非常确定。必须要认识到一点，俄罗斯是一个世界头号或者第二号的核大国，那么核大国一败涂地，那么在现代这个社会来说已经是排除了这种可能性的。这场冲突啊，对于西方来说，对于美国来说，也是输不起的一场冲突。如果输掉这场战争，整个的欧洲安全，整个的跨大西洋安全都会受到俄罗斯更加强有力的威胁。西方对俄罗斯所有的恐怖想象在这一次俄乌战争当中都得到了验证。一壶西谈，争论更精彩。欢迎回到一壶西谈现场。其实到了2023年，到了新的一年当中，大家一定对这个俄乌当中有新的期待。期待是什么？双方能不能和谈，至少看到这一幕。我们先来听听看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是怎么说的。他说2023年将是关键性的一年，那么乌方提出希望在2月底之前在联合国举行和平峰会，希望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能够担任调解人。联合国还能发挥实质作用吗？针对这个部分，我想听听看王轩的高见，请说。王轩，联合国的作用非常小，但是呢可以在适当的时候呢给双方的紧张局势降降温。现在发出这样的一个邀约的人不少，包括土耳其的埃尔多安也说我们愿意充当俄乌冲突的一个中间人。但是实际上呢，这个就像刚才崔老师讲的，这个背后的底层逻辑，它的实际上的整个运转的碰撞的一个逻辑是什么？是俄罗斯和西方之间常年的互相的不信任。西方对俄罗斯所有的恐怖想象在这一次俄乌战争当中都得到了验证，就是他们当时害怕俄罗斯的这些钢铁洪流向欧洲方向去这个奔袭的这种场景出现了。那么这种
这种场景出现以后，他要花多长时间才能够化解掉双方的这种进一步加深的互相的不信任呢？我看可能要更长的时间。回到战争本身，还是要回归到力量的这个对比上，哪一方先力竭，可能呢才有这个和谈的这个前景出现。而我和刚才几位嘉宾的想法不一样的是，我认为呢乌克兰这一方会先力竭，因为他的这个战争储备，包括他的这个动员能力，包括他的士气，都在节节下跌。最可怕的是整个国家已经不愿意再打下去了，老百姓的抵抗的意愿也已经是接近这个崩溃的边缘了。是不是真的就像刚刚王学所判断的，现在包括乌克兰部分，包括他的军备的储备，还有包括的资源，还有他抵抗的意志，不断的长期下去已经将近快一年了，还能撑下去吗？英国的邓刚请说。邓院士，英国首相苏纳克前两天刚刚说的，我们将支持乌克兰这场战争一直打到底。所以呢，这个英美双方在这个问题上是基本一致的。那么乌克兰作为代理战争的一方，他坚持下去的可能性其实就看西方在军事技术、情报资金方面的支持，只要这些支持到位的话，乌克兰是一定能够继续坚持抗战的。这么说吧，因为正义一方在乌克兰，还有一个就是从战术上来说，可以说俄罗斯唯一的战术优势就是核武器。这种核武器呢，现在看来在战略上已经没有优势了，因为美国已经宣布放弃不首先使用核武器的承诺。就是说如果俄罗斯一方贸然发动核战争，那么他肯定会受到加倍的核打击、核报复，这样呢俄罗斯将不复存在。所以呢普京和他的那些高参们会非常忌惮是不是用这种哈仅仅是战术上的优势、核武器优势来挑起一场核大战。好，洪建兄，我们讲一个实际的问题。欧美在台面上说我绝对支持你乌克兰，我要支持到底，但是从美国西方媒体自己暴露出的很多欧美官员私下所谈的很多内幕，好像似乎跟台面上不一样。我这里要追问的就是说，如果真的在新的一年当中你俄乌没有办法结束战争，对欧洲实际的他的本国利益来讲，会不会陷入新的不稳定？的确是这样。其实刚才大家讨论的一个焦点就是有不同的层面哈。如果从战或者说军事的层面来说啊，这个仗怎么打，到最后是什么结局是一回事儿。但如果从政治的角度来说，实际上是会得出甚至截然相反的一个结论。我想对乌克兰来说呢，2023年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他如何维持他的体外循环啊，因为现在无论他的经济、他的军事啊，包括他的这个社会等等，实际上他很大程度上呢是通过得到西方的支持，而且和西方社会的密切合作才能够实现的。包括泽连斯基政府的合法性，一定程度上呢，现在已经牢牢地捆绑在俄乌冲突未来结局之上。刚刚您说的很对，现在一定程度上，欧美呢不同时期它会出现所谓的疲劳症。我们看到这过去的一年，欧美啊不同程度的，无论是金融、能源啊，包括社会民生，都受到乌克兰危机的外溢的影响。但是我想呢，至少在目前的情况来看呢，短期内，因为俄乌冲突的结局，很大程度上已经和美国的全球战略目标、和北约的未来命运、和欧洲未来的安全紧紧地捆绑在一起，所以现在很难区分说，乌克兰危机的结局和这些其他的因素的关联。所以我想从这个意义上来说，至少短期内，尽管它内部有越来越多的分歧、越来越多的矛盾，至少我想从战略层面来看，这场冲突啊，对于西方来说、对于美国来说，也是输不起的一场冲突。让我们回到战场的本身来说，欧美英这些国家呢，他们尤其是北大西洋国家，他们都是海洋强国，他们的本身的力量的60%甚至70%都是在海空的优势，甚至包括海军陆战队，它都是轻型的武装部队。所以呢，他们在东欧平原要发生战争的话，那么它即使是它的力量是20倍于俄罗斯，但是它力有不逮，因为它的强项被掩盖住了。
其次呢，从整个战场来说呢，他拼的是物质力量和人力。从物质力量来说呢，俄罗斯可是一点都不差。从他们的这个爆炸物上来说，那么他们一门炮就可以发射10000发炮弹，换6到7根的这个炮管。从人力来说，俄罗斯还是有着莫大的优势的。乌克兰来说，他的人力最多还能动员400万，俄罗斯到现在为止还能够动员2000万人左右，是他的一个极限。好，玉军，2023年这个时点上，能不能看到双方的代表会有和谈走上谈判桌的可能性？我觉得目前来看还看不到双方的代表能够坐到谈判桌前，那通过和平谈判的方式来解决冲突的这种可能性。就像我们所看到的，无论是从普京来讲还是从泽连斯基来讲，他们现在都没有表现出这个政治意愿。另外从这个核武器的角度上来讲，我们一定要看到俄罗斯的这种核大国的这种它的形象给人是一直是保留着，但是它的实际情况究竟怎么样我们可以看到美国每年现在用在维持核武库和它现代化的身上的投资是600多亿美元，高过俄罗斯全年的军费开支，而俄罗斯在这方面的开支每年只有70多亿美元。俄罗斯的这种核能力究竟怎么样，我觉得也要大大的打上一个问号。但是俄罗斯官方特别是普京仍然寄希望于把这场战争拖下去，他希望用通过这种消耗时间的方式来拖垮西方。但是从实际上来看，我个人并不认为他的这种寄望是能够成功的，因为无论是从美国也好，欧洲也好，包括英国也好，他们的目前的政治意愿是非常坚定的，就是无论如何要支持乌克兰赢得这场战争。如果输掉这场战争，整个的欧洲安全，整个的跨大西洋安全都会受到俄罗斯更加强有力的威胁。所以说在这一点上，我觉得普京的意愿也不可能实现。刚刚几位嘉宾都谈到了俄乌战争，但你别忘了，就在过去的这一年当中，到去年的12月份，突然焦点会转到巴尔干半岛上，有人就大胆预言在2023年当中欧洲会爆发第二场战争。我想请洪建兄来帮我们做解读一下，你看塞维亚与科索沃之战难道真的会在2023年爆发吗？我觉得目前在西巴尔干地区出现的一定的紧张局势和眼前的乌克兰危机呢是有一定的联系首先呢，它其实也是冷战结束以后它的后遗症的爆发。因为我们知道塞尔维亚和科索沃之间的矛盾呢，它一定程度上延续了之前这个北约对南联盟采取行动以后没有真正的解决当地遗留下来的一些涉及到民族涉及到边界等等这样一些问题。还有一个相似的地方呢，在于在西方呢有一些舆论把塞尔维亚呢看作是一个小俄罗斯也认为他们甚至认为呢现在塞尔维亚政府呢一定程度上呢有和这个普京相似的一些所谓的帝国思维比如说要把塞尔维亚包括维护塞族人的权益这个东西呢作为一个政策工具来重新实现呢塞尔维亚的对外扩张等等。但是我想呢尽管目前塞尔维亚和科索沃之间呢有一些这个冲突的因素，但是应该说目前的背景下呢这场危机能够被管控在一定的程度，对西方来说呢应该说他不愿意那个地方呢出现新的混乱。所以我们看到在双方的矛盾升级以后无论是欧盟还是北约都有一些这个动作想要进行管控。现在双方呢有一些分工，比如说欧盟呢主要是在外交上要主导塞克双方呢能够以谈判的方式来解决，而北约呢他所做的呢就是为双方的矛盾一旦升级走到剑拔弩张的情况的时候，北约呢可以提供最后一道所谓的安全阀对双方呢进行隔离。所以我想目前来看呢这个地区应该说有断裂的因素，甚至可能会受到乌克兰危机的连带影响，但是短期内管控危机的因素呢仍然要大过冲突的因素。这个西巴尔干这6个国家现在有一个算一个都希望加入欧盟，包括塞尔维亚在内都希望能够最终融入到欧洲去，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这样的一个国家1.99米的武契奇总统曾经在2019年坐在特朗普面前坐着那个小板凳，大家都印象深刻，他的雄心壮志能有多少呢？他并没有多少的民族主义情绪。现在在北科索沃边境的一些这个军事方面的调动或者是一些这个级别的提升，更多的是他职能范围内必须做的功课，必须做的事情。但是现在我们应该进一步看到，从军事上来讲的话，
他也不可能有什么太大的动作。这么小巴掌大的地方，它的这个纵深非常小，我们看地图就知道了。北边有克罗地亚，西边有波黑，波黑还有欧盟的这个驻在团，他根本也不会在军事上真的大动干戈。巴尔干半岛这个危机呢，现在是实际上呢是声音大，雷声大雨点小，因为12月26号塞尔维亚单方面宣布最高的军事戒备，但是这并没有真正的动作。为什么呢？塞尔维亚作为一个准成员国，一直是对欧盟示好，所以呢很难想象为了比如说某些交通方面的或者这个宣传方面的不和，就悍然挑起战争。上次的南联盟战争，欧洲国家28国出面干预了，这是一个有前科的。所以呢这两个国家，塞尔维亚也好，科索沃也好，都会非常的克制。这两个国家都希望进入欧盟，加入欧盟。对于他们来说，任何淘气的表现都可能把他们过去10年的努力要毁于一旦。所以我认为呢，这只是单方面的一个姿态而已，不会发生战争。我们一定要注意到，在俄乌冲突延绵不断进入相持阶段的这个时候，为什么巴尔干的这个事情突然又出现在了大家的面前啊？我个人认为是有相当程度的这种信息战的成分。那么这个科索沃和塞尔维亚矛盾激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背景啊，很多国际媒体都分析背后有俄罗斯的影子，而这个事件被炒作起来也是俄罗斯所希望看到的啊，他们希望通过借助夸大塞尔维亚和科索沃之间的冲突啊，转移国际媒体的更多的视线，来减轻自身的战略压力。所以说整个的信息战和战场上的战争仍然在同步的进行，我们在关注不同的地区的国际时事的时候，心里一定要有这根线。美伊双方的这个意图来看呢，他们都不想打这个仗。热战不会有，但是暗战是一定会有的。伊朗他已经具备了制造核武器的能力。2023年印巴冲突呢，爆发的可能性呢还是比较低的。一壶西谈，争论更精彩。欢迎回到一壶一席谈的现场，又有三位嘉宾加入我们的 PK 行列。首先在北京摄影棚现场，您看到是军事专家王云飞，清华大学国家战略研究院研究部的主任钱锋。在场外和我们连线的是资深的外交官、中东问题专家华黎明，华大使。有人这样讲，如果去年没有发生俄乌冲突，很可能世界的焦点会关注到美国跟伊朗之间的对峙。华大使，有人说美伊的对峙啊，就是因为美国持续的制裁打压伊朗，现在矛盾不断的升级化，在2023年双方的冲突会进一步的升级吗？我看可能性比较小，因为从美伊双方的这个意图来看呢，他们都不想打这个仗。我们还记得2015年奥巴马任总统的期间呢，就提出了这个伊朗核协议，实际上是想用这个伊朗停止它的核计划来取消对伊朗的制裁。伊朗是接受了这个协议的，只是说后来特朗普上台以后，美国退出这个伊核协议，拜登上台之后呢，他接过了这个特朗普的这个遗产，还继续对伊朗施压，而且呢要求这个伊朗把放弃他的这个核计划。这样一来呢，就是美国还继续对伊朗的制裁。现在的美伊之间呢，这个要真正的这个武装冲突，这种可能性不大。但是呢，美国还继续对伊朗施压，那么伊朗呢还继续会这个坚持自己的这个核计划，这一点可能2023年呢还是一种僵持的状态。现在美国对伊朗的态度就是虚与委蛇，就是慎着伊朗，而伊朗自己看得也很清楚，他现在拿伊朗核协议是给自己国内的这些群情激昂的反对派一点希望而已。那么实际上呢，我们这个题目叫美伊之间会不会爆发热战，我想说呢，热战不会有，但是暗战是一定会有的。伊朗在走投无路的情况下，他会重新撬动原先的所谓什叶派之狐的一些力量，
来扰动现在我们今天希望能够出现的阿拉伯世界的和解，中东的和平。那么这个情况下是我们需要去担心的。另外从更高的一个层次看呢，我们从布热津斯基那个大棋局看，中俄伊三国如果走到一起的话，是美西方最不愿意看到的前景。现在美国正在把伊朗往这个方向去逼，那么这个情况下美伊之间发生暗战的这个可能性在将越来越高。美伊呢爆发热战的可能性呢还是比较低的啊，但是呢也要看到这个也有几个风险。第一个呢，这个美国国内民主党对这个美伊核协议还持这个积极的态度的，这个现在呢共和党又掌了国会大权了啊，包括呢共和党一些强硬派呢对这个伊朗呢这个发展这个秘密发展核武器啊，包括这还是有很多的担心跟指责的，这是第一个风险。第二个风险呢，就是那个以色列的内塔尼亚胡这个极右翼政府上台了，可以说是美伊不一定会发生热战，但是这个以色列会不会呢，在这个在伊朗这个不签署核协议的情况下呢，会不会采取一些动作，这个是值得观察的。外界不断的报道啊，就是伊朗今年可以制造出核弹，并且在两年或者是更短的时间拥有可以投送核导弹，这个部分外媒的传言是不断。云飞，您觉得从你所了解到的情况，这会是一个大概率的事情吗？从军事技术的角度来看呢，伊朗导弹的技术是没有问题的，这个基础它已经有了。从核燃料的这个提炼情况来看呢，伊朗现在商用的核燃料丰度达到三，达到六，没有问题。不过美国认为呢，伊朗已经达到了核燃料军事用途的门槛，这个门槛呢是20%，应该说呢很可能伊朗呢会达到这个标准。但是呢制造核武器一般它的燃料丰度在90%以上，不过西方这种理论呢可能用在某些国家不一定成立，因为这些国家它要制造核武器，我不需要90%的浓度啊，我60%也可以，这个核武器打出去对方照样受不了的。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伊朗它已经具备了制造核武器的能力，只不过是说呢目前应该说呢还没有采取这样的步骤。因为一旦制造核武器，意味着过去那个达成的协议啊全部作废了，这同样是伊朗承受不住的。所以在未来一段时期之内，伊朗不会造核武器，但是核威胁的能力在增强。在这个部分来讲，我特别提到宏源来做个补充。我们看到以色列的国防部长很巧合，他说两三年之内会向伊朗核设施发起袭击，这个时间点也就是设定在两三年之内，这意味着什么？从以色列来说的，他认为作为什叶派的伊朗对他的安全是一个在中东地区最大的这威胁，所以他确实有可能对伊朗的核设施进行大规模的这个袭击。但是我们必须看到以色列的力量，他基本没有海军，他的陆军也是比较弱，而且他跟距离伊朗也是比较远，他只能够靠空军进行空袭。但是从现在来看，以色列的力量并不足以把伊朗的力量给他削弱很多，而且一旦是在中东没有大国介入的话，我们就可以说中东无大战，所以从以色列来说只是会发生一些冲突，而不会有大的行动。除了在关心伊朗跟美国之间的在新一年的互动当中，更一个关切焦点就是老问题，那就是巴以问题。我要继续请教这方面的专家华大使。华大使，刚刚前锋就有提到一个关键点，去年底内塔尼亚胡的东山再起，这被当地媒体列为是以色列有史以来最右内阁的组成，会不会让巴以冲突更一步的强化呢？确实，这个内塔尼亚胡为代表的这个以色列的极右势力这次当选的，对于巴以这个冲突的这个前景，确实是带来了很多这个不可测的这个前景。但是有这么一个问题，就是这些年来的这个巴以问题已经多年被边缘化了，阿拉伯国家他们的注意力已经集中到这个伊朗问题上，以色列和巴勒斯坦之间的这个力量对比平衡已经失去了。在这种情况下呢，巴以这个冲突啊，再起这种可能性已经很小，除非就是阿拉伯国家
再一次把这个矛头对准这个以色列。像内塔尼亚胡的这个安全部长专门这个窜到这个阿克萨清真寺去冒犯这个穆斯林啊，冒犯这个伊斯兰国家，这样的这个阿拉伯国家可能会做出这个强烈的反应。但是呢，再一次大规模的战争，我觉得可能性也比较小。如果看美伊包括巴以啊矛盾呢，实际上和我们之前讨论的俄乌冲突啊有很多相似或者联系的地方啊。三个关键词，第一个呢都涉及到地区冲突，第二个词呢都涉及到这个所谓核问题，第三个呢就是都涉及到能源问题。就接下来啊，这些危机之间或者冲突之间呢，它是一种互动的关系。如果我们站在全球的层面来看的话，接下来这一年俄乌冲突的走向，然后美欧他们的这个经济状况，他们的能源结构的调整，和这个俄乌冲突直接相关，其实也和美伊之间的矛盾，也和巴以冲突直接相关。我们可以想象啊，随着欧洲啊它的能源要转向，就从原先依赖俄罗斯要逐步转向中东北非以及更广阔的一个进口来源的话，欧洲接下来它对这个中东地区对伊朗问题的投入会加大，因为对它来说意味着新的能源来源呢，它要获得更多的这个安全感。同时呢，我想涉及到核问题，对美欧来说呢，它也需要考虑到这个联动性。所以为什么现在这个西方啊，在这个俄乌冲突使用核武器的问题上对俄罗斯的压力这么大，就是因为他们担心啊，如果一旦到了那一步的话，实际上对整个国际社会，对其他的一些核问题的热点啊，包括伊核，包括我们身边的朝核，实际上都会起到非常复杂的作用。我补充一句话，我觉得这个巴以关系啊，以前就是说有一个比喻，说它像一个童话里面讲的，就是一个狐狸和一个猴子两个人在分饼，然后这个狐狸跟猴子分的时候呢，就每跟他谈一次，就在这个饼上咬一口。所以呢，就是说狐狸就有点像那个以色列，就是他跟这个巴以的关系实际上就是如此。但我刚才听了这个崔老师讲了以后，我就觉得说，目前的国际形势其实在很多的地区和方面上都有点像这个狐狸和猴子在分饼，所以在这个分饼的过程当中，既说明了就是我们看到的一个所谓的绝对性的不公平，但是又说明了一个整体的结构性的变化，这还是使得我们国家还是要有更多的警惕，就是在这个结构性的变化当中，当他们在这样不断的分饼和摇饼的过程当中，我们应该把自己的饼在手上还是要拿好的，把自己置于何处要心里很清楚。好，我要借万哲刚刚这样比喻，狐狸跟猴子啊正在争饼，争饼的地方在什么呢？这个饼当它是领土争议的时候真的是不好争。我讲的地方是哪里，请前锋来快速来解读，就是印巴的冲突会不会在2023年新一轮的印巴冲突在南亚爆发了，又是老问题，就是克什米尔的领土之争。我刚刚从印度回来，这个在我的观察呢，2023年印巴冲突呢爆发的可能性呢还是比较低的。因为我们看到，虽然呢2019年呢这个印度呢单方面废除了这个宪法370法案之后，然后呢这个导致呢克什米尔问题也再次被炒热啊，但是呢这两国呢其实这个70多年来打了三次仗，对吧？这个包括呢1947年、1965年、1971年，也甚至包括1999年我们这个卡吉尔冲突，但是呢这个双方呢目前呢还是没有呢这个进一步打仗的动力。从那个印度方面看，因为我们看到印度呢今年要 G20 的峰会，还有这个上合组织峰会的这个轮值主席国，他想提高自己的国际地位，这个时候呢他也不想大动干戈。对于巴基斯坦来说呢，巴基斯坦去年这个财政危机，包括呢军方高层换人，你包括呢他是国内政府也是更迭，所以说他现在对印度来说是属于一个战略守势，他也不想这个主动的出击，所以说两国呢爆发直接冲突的这个可能性还是比较低的。美国在中东地区的这个掌控能力降低了。阿拉伯世界啊应该作为一个整体，会在未来的多极世界构成中呢有它的一席之地。印度确实走在大国梦的这个路上。印度呢想入场，但是呢入场的门槛还是特别高的。一壶西谈，争论更精彩。欢迎回到一壶西谈现场。我们连续两周在观察了过去一整年的国际局势，然后我们又展望未来。在观察回顾的同时，您发现到没有，整个国际的新趋势呈现了一种新的变化。这个变化如果用四个字来形容，我想就是分化跟自主。我们来看看中国社科院在最近发布的是国际形势的黄皮书，这里谈到了2023年的全球政治与安全报告。这份内容特别这样的描述，乌克兰的危机促使了西方跟非西方
关系的分化，而西方国家对俄罗斯的制裁加剧了非西方国家对他自身处境的担心，警惕性一下子就上升了，寻求独立于西方自保与自主的意识上升。首先观察的就是拉美，非西方的拉美，巴西总统卢拉已经开始执政了。那么继墨西哥、阿根廷、秘鲁、智利、洪都拉斯等等这些左翼政府执政之后，拉美大国集体的左转，他们主张与美国要保持距离。尤其我们看到18位拉美前国家的领导人联名向拜登致公开信，要求美国取消对古巴60年的禁运。我们想问的就是，这个拉美大国集体左转对全球局势意味着什么？王轩，其实我们这次看到的所谓的粉红浪潮，或者是拉美的集体左转，和以前的几次周期，钟摆式的左右钟摆其实是不太一样。这次其实右翼的力量依然非常强大。这次不管是卢拉还是前面其他的几个国家选举都不是大胜，也就是说在民意基础上，实际上呢，这个经过了几次完整的政治周期以后，拉美国家的民众在政治素质方面，在国家道路的选择方面有了更多的思考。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呢，我想更多的拉美国家实际上还是会中道，就是中间可能偏左一点点这样的方向去进展。当然我们也会看到这一次拉美国家确实他在对美国的这个呼吁啊，可能更多的是希望美国给他更多的实惠，包括现在委内瑞拉的身段也放软了，这个哥伦比亚内部的和这个跟非法武装的和谈也在进程当中。更多的好消息出现以后，那么下一步呢，拉美我相信是希望搞好经济，抓住自己现在的一个比较良好的国内局面，那么尽快的扭转以前的一些所谓的不管是中等收入陷阱也好，还是债务危机也好，还是要抓住这个机会，发展自己的，过好自己的小日子。宏源，拉美民族意识与自主精神这个新一轮的这个觉醒会对美国白宫带来多大的压力呢？从拉美来说，他们有一句老话，就是说距离上帝太远，又距离美国又太近，所以呢，这就是点明了整个的拉美，包括这个中美洲国家和美国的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关系，也就是控制与被控制的关系。经过了半个世纪之久，拉美国家的工业化，他们的经济起飞依然没有达到，就是像刚才所说的，那么他们的中等收入陷阱，他们到现在依然没有走出来。所以从现在的他们的国内的政治的情况来看，那么只能够是向中左来转移。那么右翼的这个力量呢，在拉美目前是起不来的，所以拉美国家作为一个整体向美国施加政治和经济压力的这个时代呢，那么在逐渐的到来。焦点我们继续从拉美转到阿拉伯世界，我要请洪建兄来解读。阿盟的首脑峰会停摆3年之后再度的召开了，那么海合会的国家也重修旧好了，我们可以看到中东国家也加大这个战略方面的能源自主部分。而您觉得在2023年新生代领导人推动之下，可以看到中东各家团结独立自主的一面吗？请。我们知道导致阿拉伯世界啊长期以来成为大国争夺的焦点，而且它内部的这个纷争不断啊，主要的原因呢，我觉得一个呢是因为能源，我们知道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啊，一定程度上能源呢吸引了大国的这个注意力。另一点呢，我们知道这个阿拉伯世界啊之前啊由于内部的派系啊等等一些矛盾呢，始终不能够形成一个完整的认同。我觉得现在啊这个我们说百年未有的大变局啊，我们看到在中东地区，在阿拉伯世界呢，似乎呢也在出现一些新的动向。首先呢，我觉得接下来啊，无论是和俄乌冲突相关，还是和目前呢这个阿拉伯国家更多的在能源问题上抱团，然后走向这样一种更自主的一种状态相关。接下来呢，我想如果阿拉伯世界啊能够解决好这个它内部的这个团结问题啊，能够处理好它内部的派系纷争，包括地缘政治矛盾等等问题，同时呢，能够善于啊，而且这个巧妙的利用能源作为提升它的这个能见度和它提供它的这个影响力的工具的话，我想毫无疑问，阿拉伯世界啊，应该作为一个整体，会在未来的多极世界构成中呢，有它的一席之地。去年这一年的这个中东很明显就是美国在中东地区的这个掌控能力降低了，而相反呢，这个阿拉伯国家以沙特为代表的阿拉伯国家同伊朗的关系在改善，地区国家相互之间
都在改善国家关系，而且呢都要求参加这个沙核组织和金砖国家的这个组织。所以呢，这个是美国在中东地区的这个影响力下降，而且美国和阿拉伯国家的这个关系渐行渐远。我觉得就是说，从这个表象啊，不论是拉美还是中东，都可以看到一个非常重要的情况，就是为什么我说这个乱中要有智会取智呢？是因为我们会看到，在这个狂热的民族主义、民粹主义情绪下，那么在过去的十年当中，我们会看到很多的这个国家或者地区的这样的一些政府首脑，可能都变成了一些比如说极左呀或者极右，但其实在这背后，我们会发现他们也越来越务实主义。尽管他们的这个地区冲突呀、过去的这种历史、宗教、文化等等的这样的一些冲突啊，不能够避免，而且也不断的有这样的一些冲突存在。但是呢，我觉得谁发动战争，谁就是傻瓜。只有把自己的经济搞好，让自己的民生福祉更好，才是自己国家整体的政治地位稳定和在国际关系当中政治地位稳定的一个重要的基石。刚从拉美又谈到了阿拉伯世界，但是谈到了独立自主的外交部分，有一个先驱，无疑的这个先驱之一就是印度。我要转到云飞身上。印度呢，在今年很特别，接下来新年联合担任为期一年的20国集团轮值主席国，同时4月份可能成为全球第一人口大国。另外呢，在之前印度是连续6次申请入常，每一次都被一票否决。当然，在新的一年当中，他的印度大国梦，他的入常是他的心愿所在，真的能够如愿吗？云飞的观察。我觉得印度确实走在大国梦的这个路上，毕竟人家的经济发展在世界上也是领先的，增长速度是非常快的。而且这个国家的治理，尽管说内部有很多矛盾，但基本上是平稳的。他处理大国的关系也非常好。大家经常说印度是一个机会主义的国家，甭管它是不是机会主义，人家和美国、和俄罗斯、和中国关系都不错，这恰恰争得了它的发展的机遇。印度想在2047年实现它做一个有声有色的大国梦，那么现在这几年就是印度的一个非常好的机遇。印度这时候非常想和中国搞好关系，这也是它一个非常有头脑、有智慧的一个做法。所以我认为今年呢，中印之间也许还是小的矛盾，但不会像美国搞了印太战略之后那4-5年陆续发生比较大的规模的冲突。印度现在呢已经采取措施降低中印之间边境地区的紧张局势了，这对印度来讲确实是一个明智的选择。印度呢想入常，但是呢入常的门槛还是特别高的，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按照这个根据规则的话，这个联合国呢这个宪章要这个进行一些相关的修正的话，是规定要2/3的会员国的这个同意，而且呢还有5个联合国常任理事国的同意，才能呢扩大入常，再进行一个say yes， 对吧？但是呢，印度外长苏杰生呢，这个前两天呢也是接受采访的时候呢，公开承认，就是这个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都不愿意放弃自己的公开利益，他们呢不希望进一步的扩大。这个呢其实也是告诉世人了，尽管包括美国、包括俄罗斯。很多这个我们说这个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是公开的支持印度入常，而且是不止1次、2次、3次，但是呢只是口惠而实不至。印度想要入常难度是还是特别特别大的，而且我们看到印度入常的话，它要绑了包括我们以前讲的4国集团，这个德国、日本啊，这个巴西，这个每个国家背后呢其实都有一个主要反对国家，日本背后有韩国，对吧？巴西背后有阿根廷，然后呢德国背后有意大利，所以说大国梦呢要入常还是呢路漫漫。印度这个是作为中国一个邻国，它这个崛起是世界上的一个大事情，所以呢我们应该欢迎这个印度的这个崛起。而且呢中印关系我觉得应该摆脱过去多少这个几十年以来的这种这个相互敌视啊，相互这个戒备的这种状态。所以呢我想唯有中印关系这两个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国家，而且经济发展最快的这个国家，如果能够关系能够改善的话，我想对中国、对印度、对世界和平都是非常有利的事情。我想呢，还是要把希望放在中国身上。实际上，今年会有一些白天鹅出现，
其中最大最美的那只白天鹅就是中国，让我们这个满怀希望，希望中国今年不管在经济上还是在和平方面都能做出自己更大的贡献。谢谢所有嘉宾，就像资深的外交官华大使所说的，我们盼望和平，我们期待更多的和平钟声响起，尤其是在此时此刻。就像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在新年的讲话，您可能忘了这个数字吧，去年有将近1亿的人他是为了逃避战争、饥饿、自然灾害而流离失所，他们离开自己的家园，他们居无定所，是谁造成的？大部分是人为造成的。当我们在盼望和平的同时，就像刚刚王轩所说的，期待中国是那个白天鹅，但是不仅是中国，要更多的国家变成白天鹅。当各个国家都能白天鹅的时候，那么黑天鹅就没有办法发挥它的作用。当我们真的能够用和解来关照彼此的时候，最重要的是全球主要的大国领导人不要筑墙，要拆墙，才能让和平走进我们。感谢格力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谢谢大家，再会。